卢台长精彩开示专题重阳节开示集锦第二部分，在重阳节念经的注意事项。重阳节可念63遍礼佛大忏悔文有何玄妙？选自2017年10月27日直话直说。菩萨这么讲，我就告诉你们，63遍一定有它的道理的。63遍就是让你们在重阳节的话，应该多消点业障，可以多消点业障，肯定是管消业障的菩萨下来的。嗯，我想是七佛下来的，七位佛下来的话，你可以念这么多，他会帮你消。在重阳节念配套经文求万事如意，会损耗功德吗？选自2018年11月4日悬疑问答。师父之前开示过，重阳节可以念49遍如意宝琳王陀罗尼和3遍大悲咒，祈求万事如意。请问师父，念诵这样经文是否和念准提神咒一样，需要消耗功德才可以顺利如意呢？不一定的，你就算没有功德的话，你念这个也会增长功德的，就是数量问题。数量多了才能增长功德。念诵重阳节特殊经文组合，祈求健康顺利，会用到功德。选自卢台长开示解答来信疑惑187。问师父开示，重阳节可以念诵一个特殊的经文组合，3遍大悲咒配合49遍如意宝轮王陀罗尼。念诵之前求观世音菩萨保佑我某某某万事如意，身体健康。可以当天念诵几波这样的经文组合，根据自己能力念诵，念诵几波数量不限，多念诵祈求会保证以后比较顺利。请问这样祈求的话会用到功德吗？答：会用到功德。关于念经文组合求菩萨保佑所用功德的组成，选自2017年11月19日悬疑问答。师父在最近开示的一个重阳节的经文组合，说是3遍大悲咒和49遍如意宝轮王陀罗尼，求菩萨保佑万事如意，身体健康，是要用到功德的。请问是所念经文的功德，还是说是念这个经文组合，开启自己所积累的功德箱，充实自己的功德，求菩萨保佑呢？你不管是念小房子也好，做功念经也好，都有功德的，明白了吗？是。好了。那这个是使用的是经文组合的功德，还是自己的功德来求菩萨保佑呢？都可以。你要念经，有念经的功德，有自己本身也有本身的功德。就等于你外面上班赚的工资和你自己家里储存的钱，那是一个概念。至于你从哪里拿出来，这是你自己的事情，听得懂了吗？好的，明白了。那就是看我们祈求的时候是哪一个侧重于哪个方面，是吗？对。重阳节当天念的特殊经文组合是否适用于平时？选自卢台长开示解答来信疑惑264。问师父开示，重阳节当天可以念一个特殊的经文组合，大悲咒3遍，如意宝轮王陀罗尼49遍，请问是只能重阳节念一天吗？还是平时也可以随缘念诵几遍，祈求譬如工作和生意上的事呢？答：可以念，但是要专门祈求。在重阳节许这些愿，护法菩萨会帮助增加功德。选自2017年10月27日直话直说。晚上做了个梦的，我就问师傅，您从玄学角度开示一下重阳节吧。师傅您就说，你稍等等，我问问观世音菩萨，这是啥意思呢，师傅？你看看你们要学师傅啊，师傅都从来不敢乱讲话的。
我是问观世音菩萨，只是从佛理上来解释九九重阳节，不是单单的从意思上九九重阳节啊，比方说登高节啊，从自古以来的故事当中来了解啊，是说佛学上来讲重阳节代表着什么，对不对啊？步步登高啊，步步登高，在重阳节你要有更进一步啊，要精进修行的开始啊，要许愿啊，放生啊，也是三大法宝啊，对不对呀？啊，对对对对对。哎，我觉得我说师傅问问菩萨，就当时这个梦就没有这个，就说你说我问问你，你说你问问菩萨，师傅说问问菩萨，我就说什么意思啊？他说是肯定是有重要的信息，是不是师傅？就重阳节，重阳节就重叠呀，重叠的话就是精进呀，就是努力向上呀，明白了吗？哦，明白了明白了。那师傅弟子想问，重阳节是不是就是那种孝敬父母的，那这一天九月九这一天给父母放生，是不是这种延寿的效果特别好呢？师傅这个问题。其实对老人都好，嗯，对老、对老人都好。你重阳节嘛，讲老实话就是菩萨也来，护法神也来，只是管天上管老人，管你精进努力修心的啊，这些人呢，这这个菩萨来的更多，所以你要从重阳节开始要许愿，实际上是很好。许什么愿呢？许要精进努力啊，许呢自己呢，如果你有孝顺心的人呢，啊，你可以许一些我要更孝顺的啊这个心啊，跟菩萨讲，对不对啊？过去呢，我不是叫你们。啊，对师父怎么样？过去我讲个故事，在庙里的那些法师啊，啊，他们呢就是对自己的长老啊，啊，对自己的师父啊，他们也是啊许一些愿，就是我们愿意怎么样跟随师父啊，怎么？实际上这个也是有很大的功德的，啊。哦，那师傅重阳节许尊师重道的愿也是非常非常好的，是是这样的。这就是你讲的完全正确，非常非常好。你而且在重阳节，你只要许许说，你说跟着观世音菩萨啊，我要好好的修行，怎么？观世音菩萨是我的那个这个啊，这个心中的这个明灯啊啊，我要跟着观世音菩萨，我要好像要一世啊修成啊。当然有些人如果做不到就不要许，或者就说我要永远供奉观世音菩萨，跟着观世音菩萨。啊，好好的修心学佛度人，那这种愿力在重阳节你许的，其实护法神都会给你加分的。哦，那师傅，你说的护法神加分是这个加分是加功德，这个分指的是功德，就是加功德呀，就是护法神有时候叫加分呀，就是加功德呀，嗯。哦，明白了，明白了。所以你要，谢谢，所以你圆满嘛，就是十足呀。所以人家说十全十美就是圆满了呀，圆满啊、哦、加分加到后来不就圆满了呀，分数不够嘛，就是你业障还有呀、你如果能够证得无上正等正觉嘛，你就是圆满功德呀，圆满了。嗯，明白了。那师傅，那重阳节这一天也是天上很多的菩萨都下来，是这样吗？你记住了，凡是所有的节气、菩萨都会下来看看的。但是有的呢是下来救人，有的菩萨呢在这一天呢他就来关心一下啊，关心一下，就是关心一下老人啊。那么这个时候你们正好啊，这给自己的爸爸妈妈或者爷爷奶奶了，或者没有爷爷奶奶爸爸妈妈呢啊，对自己的师父啊发一些愿呐 啊孝顺一些了，那这个实际上菩萨都看得见。嗯，明白了明白了。哦，是这样。行，过去有过去在唐朝的时候，重阳节的时候，啊，给老人呢，给每个人都吃糕，啊，高高步步高步步高升，啊，然后呢，登到山上去，登高远望，还有呢，啊，如果家里没有双亲呢，没有长辈的嘛，啊，就是一个呢是尊师重道，还有的呢，到那些老人专门赡养老人的地方，过去他们也有，就是但是。就是不是现在这种叫法像老人院一样，他们老人都聚在一起的地方去照顾他们呢、帮助他们呢，实际上这些都是做善事的。这个时候呢，你只要念几遍那个功德宝山神咒嘛，功德宝山神咒啊，你就把它变成功德了嘛、好了。哦，明白了明白。其实刚才师父你讲的也是我们中华传统美德，
对呀、啊，就是中华传统美德呀，啊，重阳节这有、它有历史渊源的嘛。哦，那师傅，重阳节这一天如果不做的，在做善事、孝敬父母、尊师重道、念功德宝山神咒的时候，念经、许愿、放生、念功德宝山，可以念多少遍呢？这一天？功德宝山神咒随便念的，没事的，小的经文随便念的，明白吗？好的，好的，明白了，明白了。